这也太浮夸了吧，你做的？ 这男的不是那天在酒店骚扰郑有恩那个，他怎么了？他干嘛呀？有恩，祝你生日快乐！我还以为是老友聚会呢，这么多年没见了。 麦队友还是麦的这么熟练啊？尤恩，你也没必要说的这么难听吧？我这不是也是看他对你一片真心，不忍心吗？尤恩，你别怪他，要怪就怪我。听说他要给你弄个生日会，我磨了他好久，他才答应的。尤恩，这段时间你一直躲着我，我自己也想了很多。 之前我不该瞒着你，是我不对，可是现在不一样了，我已经离婚了，现在就你跟我，就咱们两个。别闹，这过生日了，别闹事，别闹。哇！ 这是我精心给你挑的礼物，也代表了我的心意。在我心里边，你比钻石更长久、更璀璨。遇到你，我才第一次看清爱情的模样。哎，若恩，你可以原谅我，跟我重新开始吗？ 烂好人，有你什么事儿啊？让开！徐斌，我早就告诉过你，从你骗我没结婚那天起，我跟你就没有任何可能了。你靠着老婆发家，一步一步走到今天，占尽了你老婆和她家里的便宜，现在翅膀硬了。 不想奉陪了，又从我身上看到爱情的模样了。你这么说不觉得侮辱了爱情吗？你徐斌的爱情可以修修补补，随时换人再来，但是我郑有恩的爱情没有那么随便，那么将就。超哥，哎，在呢。能送我回家吗？必须我送啊。哎，不，怎么就回家了呢？ 你招来的是吧？把蛋糕吃了，别浪费了。啊！碎钻呀！别浪费了。
轻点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哎，教练。哎，大哥，我也坐您的车行吗？不是，我也坐您车行吗？你也不顺路。大哥，刚才看您就不是一般人，有仙气儿啊！正好一路上指点指点我们烧香磕头的学问。对，我这车后边坐你们仨也坐不下呀。我再坐，坐下，坐下。哎，慢点，别给我划了车，我让。哎呦，磕个脚底下的泥，嘿。